可淡为饮吼。所有老师拢是毋茫爱饮，我敢若无爱饮尔，伊比我较搞，伊袂使饮的。呀，你若敢饮，你会记搁较深吼。来，人爱要听耶稣讲话，所以就哇过来外过来，哦，几啊百个、几千个，就坐伫迄个加利利海的湖边，坐伫咧沙滩上就对了吼。啊，迄个海边啊有2、3只鱼船啊。吼，啊，迄渔船啊吼，船啊顶就有安那掠鱼的人，吼，国语讲渔夫，吼，啊，船啊较会挖伫海边啊，啊，就掠无啊，啊，所以规气踮遐安那，啊，补破网啦，吼，啊是迄个网啊吼，摕着迄树仔枝啦，有诶无诶粪扫啦，啊，伫遐咧洗网啊，吼，啊，2、3只船拢伫迄搭遐，啊，耶稣就上去一只船的顶头，啊，甲迄只船的主人吼。讲，啊，你敢会敢甲船啊，搁去一撮啊？啊，我用你的船啊，讲道理，遮个人听。迄个船啊，主人吼，就是2个兄弟啊，吼，兄哥叫做西门，小弟叫做安德烈，吼，安德烈、西门，吼，西门跟安德烈，这2个兄弟啊，吼，啊，就船啊愈较专业，啊，耶稣就坐伫船啊顶，开始教示遐个人。开始讲上帝的道理，互一大群的人听。啊，这2个人本来是伫咧补网啊，对毋对？咧洗网啊，对毋对？其实吼，因小弟大小就听人讲耶稣啊，啊，转来就咧甲因兄哥讲，哦，伊就一个耶稣叫做啥吼？啊，伊拢讲啥讲啥，啊，2个就听人讲就讲啊足欢喜啊，啊，就足毋茫有一日会当亲目睭看到耶稣。啊，一足毋茫有一日会当亲耳孔听到耶稣讲，啊，今仔想袂到耶稣来到遮，佫救伊个船啊！哦，啊，伊本来是要补破网吼，啊，就听啊，哦，听啊神去，听到袂记你通补破网，哦，真好，听啊都米那个落网知吼，就伫遐，这2个好汉掠鱼的渔夫吼，怎听啊耳啊拍拍。总袂记你要补破网，啊，无当边仔一直听，啊，隔壁的船啊，啊，迄只船啊是因即8兄弟仔的，哦，叫做约翰雅各，啊，迄边迄2、3个，啊嘛听啊耳啊拍拍，哦，啊，佫过嘛，佫一大堆做伙咧掠鱼的工人，啊，佫甚至佫因老爸，吼，伊圣经写约翰雅各的老爸，因尾啊就是吼，看老爸再见，安尼，啊，佫一堆人哦，啊，本来是要做因的工课，因就是要掠鱼的人嘛，吼，听。我袂记你做，听啊！哦，耶稣讲足久的呢，哦，足奇怪啊！我若想我讲半点钟就足忝啊吼。耶稣讲几啊点钟，啊，遐个人吼，安尼一直要听，要搁听。耶稣讲了，搁讲。所以上帝的话会满足人心，上帝的话会安慰人心，就伫遐耶稣嘛真欢喜，一直讲。做嘛强啊，上重要一句话。耶稣安那，我倒转来，所以一直甲人讲，我倒转来敬拜上帝，我倒转来甲上帝搁和好，才做上帝的囝儿。毋通搁拜遐有诶无诶啊，毋通搁做遐有诶无诶啊，毋通搁安那听遐有诶无诶啊。天顶地下，敢一个独一的真神。迄个疼咱的上帝，迄个创造咱的上帝，你呼叫咱倒转来甲伊好。天父上帝讲安那，我咧做恁的爸，恁要做我的囝。所以耶稣来到世间的责任就是安那，叫咱活倒转来甲上帝好好。但是靠咱家己无才调，咱就要靠耶稣。所以耶稣本身就是带救恩来，是安那上尾啊，伊就要为着咱来做遐尼一间好代志。好，而且耶稣大声一直宣讲，一直讲，讲到逐个人足爱听，都听拢袂煞。但是安那时间一直过，哦，好啊好，几啊点钟啊，会使煞吼。了，耶稣就甲逐个人讲好，啊，今仔讲到遮，哦，来，逐个拢会使转去啊。哦，啊，逐个就起来，哇，有老的，有少年的，有查甫，有查某的。内底有做实的，啊有啊啦饲羊的，吼啊内底有种田的，吼啊有买卖，一大堆的人，转去，大家拢转去了啊，啊，什么人无转去？
啊，船啊送嘿，船仔的主人啊，渔船仔的主人无转去啊，好，渔船仔的主人就是安那西文甲因小弟安德勒，啊，搁隔壁迄只船，因的即八兄弟啊，约翰、雅各，啊，搁因遐工人，啊，搁因老爸，吼，其实遐掠鱼的拢无转去啦，因都还袂做还袂了的吼，啊，耶稣救伊的船，所以耶稣嘛知影伊的需要，耶稣就甲伊讲一句话，西文。你的船啊，驶去水较深的所在，然后下网掠鱼啊。讲啥？耶稣讲叫我船啊，驶去水深的所在，然后下网掠鱼啊。那真奇怪。我是土海人呢，我掠鱼啊掠1、20工安尼，啊我规暝掠拢无，最昨暗掠到今仔天光掠无3尾。啊伊读册人呢，伊拢咧讲上帝的道理，伊是咧教圣经的囡仔会晓掠鱼啊。啊毋过伊讲叫我甲船啊驶去最深的所在，下网掠鱼，但是拄则我听伊咧讲上帝的话。是遐尼有气力，是遐尼有权柄，所以我要听，我就听伊的话。来哦，小弟，嘿，耶稣老师讲叫咱把船啊驶去迄较深的所在行哦，来去哦，嘿咻嘿咻，我就甲船啊那一直过一直过，过到深的所在。但是伊一路咧过的时，我看伊规巴肚吼，一定足奇怪。啊，这个耶稣哪知影鱼伫倒，真个啊假？我掠几十工呢？你知影无？西文加耶稣几个岁呢？耶稣30岁出来传福音，伊哦加几个岁？伊是毋是34、5岁、5、6岁，对毋对？伊讨学伊掠鱼掠，从少年因爸掠鱼掠，啊进队咧掠鱼。伊即个学伊熟溜溜掠鱼，啥物时较掠鱼？伫园遐就是暗时较掠鱼。伊对昨下晡掠到今仔天光掠无几尾。所以伊感觉讲哪有可能的代志？但是因为头拄仔听耶稣讲到，互伊安那决定要遵探耶稣的话，伊就照耶稣讲，甲船啊驶到最深的所在，然后伊就甲网安那啪落去，迄网就爱甲咻。啊，咱若看过人迄落伫海边仔咧牵拖吼，还是你看过阮仔咧掠鱼啊，知影？趴落了来等一道鱼啊，啊较收网啊，啊看内底几尾，啊就伫遐等的时，哇！因小弟吼，哥，我你是创啥？你看鱼啊，足济鱼，哦，一直划，哎，我过来讲，哎呦，啊真个假？哦，迄水安尼噗噗跳，真正是一堆鱼哦，迄个网啊都还袂收的吼，啊就一堆鱼伫遐跳来跳去啊。哇！足济，我惊死我！我看过足济鱼，哇！啊，足济要安怎？哦，咱即台船啊，敢底会了？啊，底袂了要安怎？啊！叫因即八兄过遐，哎，较紧的哦，约翰啊，雅各啊，紧来哦！你是咧创啥？我只哦，鱼足济，载袂了啦！因伫遐后壁讲，真个假？凊彩讲的，昨暗咱三台船拢做伙掠鱼，好几只。较紧啊！我较大细声吼，哎，就好啊，就甲过来去啊。哇！所以约翰甲雅各，迄个即八兄弟啊，就搁甲船啊过到因边啊。哇！一个看吼，欢喜啊，喙手甲强要离开安尼。哦，就洗目睭看别个，毋爱看到即大堆个鱼。迄鱼啊，安尼游起来，迄网啊就要离开。哦，两台船啊，安那笑嗨嗨，因为安那遐个鱼啊，掠起来船仔顶，两台船拢强就要沉了。安你就知影偌济鱼，真够胆因咧掠鱼吼。我看掠几个月嘛，毋捌像今仔即阵安尼，就满的鱼吼。那用咱即摆的话来讲，哇，拢
死啊，贪死啊，我有死啊，贪死啊！哦，这两台船啊，鱼来卖唔知几万块，哦，所以因有够欢喜，大仙是足欢喜，吼、欢喜，嘴啊笑啊嗨，啊欢喜了出来安那怪怪，那有可能会代志啊？这鱼是安来的啊？你总有个问，这人讲你细去啊，好无？佢一大堆鱼。这个是4、5个人开始会紧张，个会惊啊，讲哪安尼哈？本来是欢喜足侪鱼，但是认真解想，这毋是小可代志，这是足奇怪的代志。就伫遐这个较老的比，这个较老的西文，耶稣还未甲改名，以前叫西文，伊随时想到，伊来到耶稣的面前，伊就安那双脚跪落去，伊讲主啊，我是一个罪人，请你离开我。我是一个罪人，请你离开我。咱常常听无讲，啊无心创啥？一个人，伊马上看出来，这个耶稣毋是人尔，这个耶稣是神。这个耶稣是人的身份，人的形，但是伊是神。若无伊哪有才调？互所有的鱼入来鱼网啊！因是掠鱼的人，伊掠几十担啊，因知影。昨暗掠到今仔日掠无鱼，是啊，这个人讲一句话，阮毋掠到鱼，是2台船满的鱼，所以伊随时想到，这个是神，所以伊跪落，伊讲安那，主啊，我是罪人，请你离开我。这个意思是甲人讲安那，凡间的人，咱拢是凡间的人，对无？咱是世间人，一般的凡人遇到神会害怕。一般的人拄着上帝，拄着真神，你会惊，因为上帝看透你的内心，上帝看足清楚的。你昨讲什么话，你做什么代志，你故意创啥？上帝会看透人的内心，所以人看到上帝会惊，这是正常。所以当咱若是面对上帝时，咱会惊。为什么咱的祈祷常常拢爱先认罪？无论是你有做有出来，做无出来，你想的、你讲的，拢嘛有无好势的所在。所以当彼得啊是嘞，当西门伫遐，伊就跪落来，甲主耶稣讲：主啊，请你离开我，我是一个罪人，你看我。哦，伊惊到要死的时，哈！你敢知影？主安那甲你讲，主真欢喜，甲你讲，毋免惊。伊内心是足惊嘛，对无？伊足惊，甲讲，甲耶稣讲，主啊，我是罪人，你离开我。但是主耶稣却甲伊讲，毋免惊，毋免惊，毋也袂使离开我。对今仔以后，你爱来对我。耶稣甲伊讲，对今仔以后，你来对我，你来做我的学生，以后毋免掠鱼，以后毋是要得到鱼，以后要互你得到足侪人。国语讲，我要叫你得人如鱼。你即马是做一个渔夫，讨海人专门咧掠鱼，但是你来对我创啥？对我认捌上帝，对我传福音，对我将上帝的听、上帝的道理来传予足侪人，互人悔改来信上帝。这就是你会得到足侪人。确实，以后这个掠鱼的。变做耶稣大期待的学生，就是学生内底班长吼，是上认真做到死，所以伫遐耶稣甲伊讲，免惊，来对我，对答以后，你要得到人，亲像得到鱼。哇，就伫遐四周围的人，有啥物人？除去即个西门以外，因小弟安德烈2个兄弟啊，足欢喜的。就把鱼船啊放咧，甲遐个鱼安那交代互因兜的人，去卖，遐个鱼卖钱，咱食几个月，然后甲隔壁迄只船，耶稣佫行去隔壁什么人？因即边兄弟的船啊，叫做约翰雅各，嘛甲伊讲安那，
来对我，来对我。约翰那个玛纳，甲准放咧，然后甲遐时拢交代互因老爸，啊，因拢有工人吼，圣经写毋是我后壁讲的吼，甲遐规只船，但是咧掠去的是欢喜啊，好报时啊，吼，今年吼趁足济啊吼，但是即摆呐，遐钱对伊来讲，毋是上重要，遐钱留咧互厝边的人，互士大人，我要来对耶稣。就伫遐，即四个掠去的人，四个渔夫：西门、安德烈、西门、安定烈、约翰、雅各。即四个渔夫，成做耶稣第一批的学生，就伫遐因对伫耶稣的身边，对他开始无爱讨海，无爱掠鱼，对他要学耶稣听上帝的话，学耶稣帮助别人，对耶稣行。看伊是去讲道互听，还是伊去医病，去可怜别人，去帮助别人，去赶鬼，即四个学生对来对去，甚至古早学生咧对老师讲啊，做伙食做伙去，就死就对。然后佫过几啊日，耶稣就佫到另外一个城市，到伫城市古早有咧抽税金的，含咱即马无共，咱即马5月是要去争取着咱房屋税、地价税，有诶无诶中华民国慢慢税车有车税，人有人税，车咧厝税，一堆税咱即摆拢用迄啥？电脑甲你印的出来一张古早无这啊古早拢安那？迄个抽税金的人就坐咧城门口你要入即个城做生意你今仔安那掠几啊10只鸡，要入去卖鸡肉来，收100块。你担一大担的菜，你要入去卖菜，收50。无60钱，你免想要入去城内做生意啦就是坐伫迄落税关的头前咧抽税，所以迄当时百姓足热即种人的，足摕因的，因为安那，因抽的钱一部分拢伫家己的内底比如古早无像即马有电子计算机顶时叫伊，即个月你就是爱收50万，伊就甲收互60、70，交50万出去，别剩的就是家己的，所以是较会撒解人足摕伊就是安尼，伊就是抽税的，去政处的处长，国税局的局长今仔咧讲即个即个就是坐伫咧城门口的税关就摆一块桌2、3个人就感觉你要卖猪肉的你爱抽200，你买菜的抽50，你卖衫抽100，但你拢咧抽钱，拢伫咧门口咧收税金就对啦。即种人拢足严，毋过佫不是，但你拢爱看到即种人做生意就是安尼。但买卖人出入入，即个。你也想看卖迄个工作遮尔好迄个落地已经800对无？因兜足几个，伊嘛是遮清凉足好，但是即个人伊心灵嘛是无快乐，但是伊有真水，就是伊有较无的心，伊咧追求，伊咧想，伊一直咧爱找找，所以当伊听到人咧讲有一个先生叫做耶稣。专门咧讲上帝道理，伊就足想要听。若听人去，人厝边头尾来亲像50人有去听耶稣讲啥，转来伊就会问，伊爱要知影耶稣咧讲啥，因为伊有一粒较无的心，所以当耶稣行到伊的面前的时，足注意耶稣敢若甲伊看一下。你来对我，怎甲笑破空嘞？怎对耶稣行？耶稣甲他一句讲：你来对我，耶稣好，用咱即摆话来讲我的职业无爱比如讲我咧做园长对无？我教一大群囡仔，我伫幼稚园足快乐的，有8个囡仔。管1、20个老师安尼就好老师扫地煮饭的，洗车撞球8几个囡仔足快乐佫有钱通趁对不对？耶稣讲，
放下你的，放下你的对我唔知影我敢放会落去吼。所以我感觉遐个耶稣的心拢会足勇敢呢，吼，啊嘛足好打，因为啊伊抓到机会，伊知影这个是好，伊就把握，所以利未就放了伊税金处的工作，专门咧收钱的工作，放咧，然后对耶稣，唔安尼哦，伊阁为着耶稣办一个足闹迄个宴会，就是办桌请人客啊，吼。原来伊个意思是伊要甲伊的亲戚朋友、亲戚无作朋友啦，走厝边隔壁拢总请来食桌，甲伊讲我即摆无爱阁做抽税金的啊，我无爱阁做即种抽钱的官啦，我要放着我的工作，我要来对耶稣，我先煞甲恁昭告天下吼，甲恁逐个讲，先煞要互人熟悉伊的老师耶稣。哇！着请足侪人来呢，伊毋到足大间呢，迄宴会足大场的吼。结果你敢知影？毋领是伊的亲戚50朋友60来尔吼，佫有一大堆迄落官经来啦吼，咱听大官大经啦吼，迄落法利赛人来，迄当时法利赛人是足高级的吼，佫有迄落圣经学者，你若伫圣经内底写看到文士。就是经学教师，就是在教圣经的，迄拢足够教，拢袂晓做的啦吼。遐人嘛来吼，那来互即个客情厝的人请是足有面子的呢。毋过来到地讲若安尼，即道后迄个专门咧收钱的，即道后迄打厂卖菜的，即道后迄做生意啊，无读册，哇！因遮有头有面的，就会屁相啊啦吼，就甲耶稣来先生过来讲。请一大堆迄落，我拢无知，你不到3条酒流拢有。哇！你看，有的人感觉家己高尚，讲较歹听，傲高尚感觉家己的身份地位较悬，就会看别人无起，就看遐个收税金的无起，看遐个比因较歹的无起，特别是法利赛的人甲经学师，伊就甲耶稣来想讲。恁老师敢会教即种人做伙食饭呢？哎哟，安尼会失家呢，会无面子呢？哎哟，就是看无起啊！伫遐耶稣听着，耶稣看着因的心内轻视的人，耶稣看因的态度毋好，耶稣就甲伊讲：勇行的人无欠用医生，对无？咱若勇，啥物人要去互医生看，就要咧上班个对不对？勇行的人无欠用医生，独破病的人需要。咱若破病，当然咱就要找医生看，但是咱若勇干嘛去找医生？骗啦！所以耶稣讲健康的人、康健的人用不着医生，有病的人才需要。有破病的人较需要。这是头前句，后壁句讲我来是要招罪人，毋是要招。义人，阮老母常常讲，平康阿乐无一个好人啦。我以前听拢无，到读圣经才知影，平康阿乐无一个好人，表示大家拢嘛歹人。你讲我也无歹人讲话，我也无哪歹人。毋是迄种歹人，迄种歹人是律法来歹人。若做毋对歹人放火，还是做啥物警察掠去去关家，迄种是行律的歹人，迄是。你犯着律法，爱去互关，爱去互罚。但是上帝的标准，像因为以前甲咱讲，上帝的标准，迄个罪是足悬的，就是伊若有小看毋对，伊心内若毋对，若准做讲我一日教毋定，我看着袂住，我就热心，遮好的翁拢互抢去，太无互我，安尼我就犯罪啦，你知无？先仔较会晓趁钱，白白咧做，我先仔趁比伊较少，安尼就是犯罪啦。上帝无爱咱有迄种歹的想法，你若有迄个歹的念头，就是犯罪的啦。所以耶稣讲我来是要招罪人，我来是要甲罪人讲，你着来悔改，你着会当你着当正做上帝的囝。我毋是要招好人啦，好人毋免我招啦，我毋免招义人啦，因为世间都无义人嘛。所以逐个人拢需要需要耶稣欢喜来到世间。伊讲伊要招罪人，
来悔改，来活倒转来，来亲近上帝，甲上帝和好。所以毋忙，咱会记耶稣来到世间，伊答应咱，咱若悔改，活倒转来找上帝，伊要将伊的平安互咱，伊要将伊的喜乐互咱，伊要互咱充满欢乐。伊要互咱充满足。常常我读本册时讲，咱有足够，什么足够？你所受到拢够着。有通食，有通穿，有通用，这都袂歹啦咧。我最近定咧咧回想阮妈妈的话，记咧，讲我若有通食，有通穿，有通用吼，有1000块通奉献咱就好啊。我讲那较简单，有影。要求哪少的人生活哪快乐？伊若有1000块，足欢喜啊！逐个囡仔互伊1点仔，就足欢喜啊！尾仔伊死，阮较知影，阮互伊的钱，伊拢遮奉献，遐奉献，到伊死一大堆人。一个无上班的乌巴桑，竟然伊的丧事是400-500的分工。我较知讲，伊在听人，就是用上帝的听人。咱嘛用上帝的听来听别人，因为上帝在先听咱。因为耶稣来到世间，就是甲咱讲，上帝要听咱，咱就要活倒转去找上帝。意思第一就是咱敬拜无上，除去上帝以外，天顶地下只有一个真个神。活倒转来敬拜上帝，然后听上帝的话，然后照上帝的路去行。阮母啊，搁一句迄个我听无的，我着一直做，做到有一日倒了，去啊！阮妈伊开讲即个话咧，哎呦，戆查某囝你毋知影，咱袂当求好生，咱要求好死，咱若吼上帝爱咱做啥，咱就做，做到有一日咱倒了，就倒去。妈妈毋甘互恁遮个囝歹命，着搁踮咧门床边吼，六屎六尿吼，饲饭创啥？迄若是救会着，就求上帝互咱安尼。拄去上帝有特别的意思，吼，上帝有时是通过足侪人的病，有用迄个力来互别人得到帮助。但是若毋是一般来讲，听讲会当求好死，这嘛是足好的吼。所以会可能哪济岁，就是哪想着妈妈安尼讲你着认真做，做到有一日，甲上帝讲我倒来就去，阿免。今仔故事到这，咱